来看这一桌超狂的普渡桌啊，上面有什么昂金龙黑，通通有80只的红鲟，20只的大龙虾，以及北青蛙，好几十只的白鲳鱼跟其他小龙虾都不用讲了。来普渡好兄弟，这个地点呢，彰化的方苑，因为旁边就可以抓海鲜，有一些是民众自己抓的，有一些是买来的。这么丰盛的海鲜普渡桌，就是希望好兄弟能够吃个饱。普渡，普渡品摆满桌，这一桌全是生猛海鲜，吸引大家拿手机猛拍。煮熟红透的红鲟就有88只，还有将近10几只超大龙虾，好几排白鲳鱼，小龙虾也排得密密麻麻，经过的民众都看得目不转睛。跟我的手一样。我把这精神的好兄弟耶，看那个，用来这澎湃的要破。超澎湃的海产普渡桌是这户红姓人家准备的，光红鲟就花了2天下海抓。这家怎么他连鱼很轻松一条？一只红鲟举起来比脸还大，整桌算下来要7万多元，而且不止这一户，旁边也有超狂海产普渡桌。我改厉害啊！这里是彰化方苑乡方安宫，周围有5个村，1100户居民，每年中原普渡都有海产上桌，因为这里大多是讨海为生的渔民，准备丰盛海产，普渡好兄弟保佑出海顺利。同样也是壮观普渡场面，台中镇澜宫普渡桌摆满2条街，从顺天路一路摆到蒋公路，220公尺长，普渡栏多达7000多个。中原普渡是一年一度重要祭典，贡品越多越丰盛，也越能表达民众祈求平安的心意。华视新闻熊木兰、张芳、谢忠义，彰化台中报道。